7月19日，昆凌在社交平台晒出与女儿出门游玩的照片，并配文称：我美好的未来前进，出门踏踏青，我们爱夏天。照片中，昆凌与小周周动作同步，手指远方，面朝大海，十分唯美，看起来心情也很美好。母女俩打扮都很粉嫩，十足养眼，两个背影很是可爱。为此，网友们看到照片后纷纷围观评论道：哇哇哇，两个小可爱，照相的是杰伦吗？小公主的公主。